阿爸，弟兄姐妹，我们保持站立，我们要求圣来充满我们。继续带出一颗敬拜心。Thank you.
谢你让我有这机会能够来敬拜你。主，我盼望着圣灵要充满我们每一个人，圣灵要与我们同在，就在今天，就在这个时候，要与我们一起敬拜。感谢耶稣，也是为自己宣告。弟兄姐妹，早上平安。我们一起来赞美我们神，有位真神，他叫耶稣，我们一起来敬拜他。
灵的盼望。他是我们平安的主，他也是我们安慰的主。Thank you.
到你一只羊的时候，你放下这全世界之羊，我要把那只羊给找回来。正同你有浪子回头，还比翼负你的爱，你在那里等候浪子的回头，你从不撇弃，从不丢弃，你是这样的看我们为宝贝，谢谢何等爱我们的父，我们也要看你为我们生命的智慧。正同你告诉我们，不要赚取钱世界，却赔上自己的生命，赔上了我们与你的关系。我们知道这世代邪恶，我们要珍惜光阴，我们要明白主你的旨意，让每个人做到不要让这世界的一切来代替，不要让我们这失意的一切来代替。我们像玛利亚一样选择来亲近为我们生命最重要的事情，主啊，让所有拦阻我们来到教会来亲近你，来亲近你，在每天的时间，主，我们都要把这些改变过来，因为没有能够代替，唯有你能够满足我们心，唯有你能够带领我们一切，唯有你才是真正的供应我们神。好吧，弟兄姐妹，这首诗歌让我们是回应他，耶稣要成为你生命的唯一，让耶稣成为你生命的唯一，因为这世代是邪恶的。基督徒，我们要非常谨慎，因为我们可能会把忙碌的一切代替了跟主亲近，我们会把我们所要的代替了耶稣，但是最终我们知道，没有人能够代替，没有人能够满足你的心，唯有像主话告诉你，然后来到神施恩座前，我们才能够得到真正的满足。好吧，这时候你告诉我，你跟耶稣祷告，那你的生命有什么代替了耶稣？有什么使到你不能够花时间呢？来亲近耶稣，你要告诉主，主你给我恩典的感恩。如果工作拦阻你来亲近耶稣，求主给你恩典办工作。如果有些朋友使到你不能够来亲近主，跟罪恶妥协，要求主给你恩典，暂时不能够跟这些人在一起。如果你的生命的私下的一些习惯，使到你不断的被魔鬼控告，你要告诉主给我恩典得胜，因为这一切拦阻我不能够紧紧跟随。好吧，我们再唱多一次副歌，告诉神没有能够代替你，是我生命最重要的，谢谢耶稣。我要永远敬拜你，在我生命有谁能够叫我与你分离？我要付出心爱你，愿你永远的喜悦我的生命，求你满足心跟随我。
向你的祷告，谢谢你必保守我们，让我们相信在我们眼里来紧紧跟随主，你必带领我们每一个脚步，带领我们每一天，甚至让我们就是要选择把你放在首位，没有让人不要让任何人事来拦阻你，主要拦阻你这个生命的旨意，拦阻我们走你的道路，我们要做出正确的选择，因为主啊，这世代真的是时刻了，我们要谨慎，我们要警醒，好使我们在这世代都能够蒙你的悦纳，做得胜的生命，荣神的人。感谢你，把以下时间交给你，奉耶稣的名，我们祷告，阿门。